Hello， 大家好，我是 Jane。 今天这个影片呢是要给各位朋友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它是一个大众能量的牌卡解读，所以它不会符合每个人现状跟细节，我会建议你听取你觉得对你有帮助的讯息就可以了。那请记得，能量它是永恒持续在变动的，所以这些讯息有可能是过去已经发生，现在正在面对或未来会遇见的一些状况。在我的频道，我会建议你参考你的太阳、月亮、上升、经济之外，你可以不需要局限任何的星座或者是星盘的位置，你可以点选特别有感觉标题或其他的星座影片，顺从你的直觉或跟随宇宙的指引。我相信在其他的影片也会有适合你的讯息等待着你去挖掘。那我的影片呢，没有任何时间上面的限制，什么时候看见就是最适合的时间，非常欢迎你前后推敲2到3个礼拜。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的朋友们，那请注意啦，本频道呢是非常讲究灵活运用妈妈生给我们的大脑，意思就是说，等一下呢，在牌卡解读的过程当中，这些相关状况、人事物、事件、感受、形容词，要请你能够自行灵活运用去做一个替换，因为我没有办法具细迷疑去形容到每一个人的状况，但我会尽可能的去跟你说明、举例，让你能够了解这个能量场上面的呈现。因为我本身不是一个会按照牌阵跟牌意去解牌的人，我是按照自己对于能量场上面的感知，身为一个传讯者去转化为文字，让你能够了解其中的内容。那现在呢，就让我们一起进入到今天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Hello， 摩羯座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Jane。 今天这个影片呢，是要给摩羯座的朋友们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我们一样呢，会有开场讯息提供给大家作为生活小贴士的参考，好不好 ？OK， 好。首先呢，我感觉摩羯座的朋友们最近好像特别喜欢吃甜点哈，那特别是那个那叫什么瑞士卷哈，就是有点像海绵蛋糕，然后卷成这样一圈一圈的哈。有一些人呢，你们会去吃那种比较特殊的哈，不是就是纯什么奶油的，可能比如说有豹纹什么瑞士卷啊哈，或者是瑞士卷里面有很多不同的口味啊，好，比如说有布丁啊，好，或者是比如说它的这个颜色不一样哈，我感觉蛮明显的。就是你最近哈，对于这种甜点啊，或者是饭后这种小小的这些点心啊，我觉得都蛮没有抗拒的哈。所以呢，我觉得没关系，那就好好的享受一下，好吗 ？OK， 好，好。那第二个呢，要给这个摩羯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呢。我感觉这2到3周哈，某部分的摩羯座的朋友们呢，你会蛮享受这种生活很平凡的这个幸福 ，OK 哈。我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原因是因为我不知道你最近交手到什么样的相关状况人事物哈，你会觉得对，在旁人看起来好像平淡无奇，好像有点无聊，就像一杯白开水一样哈。但你没有水啊，是没有办法活着的，是不是这样说？对吧？所以呢，有可能你最近认识的一些相关状况人事物，或者是已经存在你生活当中的相关状况人事物，会让你有这种感觉，就是生活的一些很平凡或者是小确幸的部分，让你会感觉到很有满足感 ，OK 哈。所以我觉得在这2到3周呢，某部分的摩羯座的朋友们可能对这样的人事物也会特别的感恩。那有些人呢，你们也会因此呢比如说去我觉得哈，会更主动跟这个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更愿意去付出。然后呢，还有某部分的你们也会写感恩日记，好吧 ？OK 哈。好，那第三个要给这个摩羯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我很明显感觉到哈，这2到3周这个紫色能量场应该是蛮适合你们的哈，不管是在这个服装啊、配件啊、服饰啊，甚至我有感觉到你们有些人去挑染那种紫色的头发 ，OK 哈，我个人会感觉呢，都可以自行灵活运用去做一个搭配，好吗 ？OK 哈，好了，那我们就准备进入到这一次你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首先呢，这2到3周呢，你的挑战牌卡是这个宝剑一，那这三组能量牌卡呢，哦，不好意思，撞到摄影机。好，来，那这三组能量牌卡呢，分别是过去、现在、未来的能量场，在我手中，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的事件是 Hierophant， OK 哈。好的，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样的讯息，希望透过我来传递给摩羯座的朋友们，好吗？那请给我一点时间，让我去感受你能量场上面的呈现跟细节 ，OK 哈，请稍后哦哈。噔噔噔噔噔噔 ，OK。OK， 好，我个人会感觉哈，我刚刚为什么稍微停留比较久哈，原因是因为我觉得你们某部分的人故事能量场还蛮不一样的哈。那我就讲这个比较大众的，因为毕竟它是大众能量运势牌卡解读。来，首先呢，这个是你的挑战牌卡宝剑一 ，OK， 我就把它放在现阶段能量场，等一下一起来做解说，因为它是互相对应的哈。在过去的能量场，你抽到是权杖一，抽到是权杖骑士，抽到的是死亡牌卡 ，OK 哈。这三张牌卡呢，在你过去的能量场当中哈，我个人会感觉哈，某部分的这个摩羯座的朋友。
们。这就是为什么哈，我会觉得你好像在这两到三周有一种，我觉得你这两到三周的东西是比较内在的东西，就是内在可能有一些醒思啊，有一些发想啊，有一些感受啊。我觉得你这两到三周会比较围绕在这边 ，OK 哈。原因是因为我觉得这张死亡牌卡呢，我觉得跟你交手，在过去的状况当中哈，或现在状况也可以，因为他们叫我特别解释哈，这个呢比较有点像是。我这样告诉你好了，你这一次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齁，比较没有这种前中后，我会比较去叙述有关于你的这个内在情绪齁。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的朋友们，我跟你说明一下齁，我每次解牌的方式都会不太一样，我也不是按照牌意，我是按照这个天使跟宇宙这些能量场上面的指引，所以每一次每一个星座可能都会稍微有不同齁。所以呢我觉得摩羯座这一次的能量场他们希望我用这样来跟你解释齁，我就直接用现在式告诉你好吧齁，就是我个人认为呢，在跟你交手这个相关状况人事物哈，它让你呢能够去释放掉很多你曾经没有想到的，意思是说这个人可能给你很多新的发想、新的创意、新的感受，你没有感受过的，你没有想象过的，或者是去经历这个事情，或跟这个人合作，或跟这个人有这个往来哈，这个可以哦，你们灵活的去运用套用在你们现在目前遇到的状况，它呢让你能够去释放掉很多可能不再服务你的想法，或者是不再适合你的生活习惯，或者是比如说这些新的发想也会刺激到你说，原来这世界呢还有另外一个可能性啊。所以我个人会感觉这个死亡牌卡对我来讲是它让你看到什么叫做人生的希望，这个人生的希望，当然我不是讲说这个人好像跟伟人一样，但是呢我的意思是说，这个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啊，它让你看清了一个全新的视野，然后你也开始去意识到在你的身上，不管是你的人格特质也好，或做事习惯也好，或说话方式也好，你突然觉得说，其实我觉得我应该要稍微能够去控制或调整或修正一下这个地方。因为这个权杖一跟这个权杖骑士让我有一种感觉，就是你意识到了有哪些东西你想要去改变它，你想要有一个新的开始，你想把这些不好的、不需要的、没有必要的，或者是根本就对你没有帮助的这些，不管是生活习惯或者是任何的这些状态，你想去把它做一个处理。就是这两个呢其实是权杖二，权杖二象征的意思是说，我想从中选择一个更好的方式，再加上这个现在跟你交手这个相关重要人数，它让你看见到人生其实有不一样的选择，我可以选择看见希望，我也可以选择继续走进去我这个黑暗的想象里面。所以我个人会感觉啊，在跟你交手这个相关状况人事物，或你现在正在经历的这些事情呢，我个人会感觉它会让你看到你可能比较黑暗的地方，就你的阴暗面，或你不好的地方，或者是你觉得该改进的地方，可是你以前可能不会面对，或以前根本没有人告诉你哈。我感觉这边有小众的摩羯座的朋友们是以前根本没有人告诉你，或从来没有人给你这样的感受，所以因为这个人的出现，或这件事情的发生，或这个合作的开始，让你能够明白这些点了。所以呢在中间这一段的这个能量场呢，我个人会感觉哈，你抽到这个是权杖女王，抽到是圣杯侍者，还有抽到的这个是钱币国王， OK， 这三张牌卡呢，我个人会感觉哈，在跟你交手这个相关状况人数呢，它不仅啊让你感觉到很安心很安全，甚至它让你感觉到很有魅力之外，它也会让你感觉到说这个人啊其实是可以信赖的。所以因为这样子的相关状况人数出现来到你的身边的时候呢，我觉得他给了你一个机会跟环境，或者是他给了你一次可以去感受到这些东西的氛围，所以让你能够安安全全的，或许你比较愿意的，或你比较能够去怎么讲尝试的跨越的这一步呢，我觉得这个人给了你这样的东西，或这一件事情给了你这样的东西，所以让你呢能够有一次机会能够去审视去改变，然后接着能够去理解，这个就是你的挑战的牌卡，你能不能够去理解这世界上可能或许有更多的东西是很不思议的，你没有想过的，甚至是你不知道的，或者是你没有看见的，你要眼见为凭的。我个人会感觉这个人来挑战你，就是要你让你能够去理解世界上有很多东西可能是超乎你的想象的，只是你没有遇到所以你不知道，好，或者是没有人告诉你所以你不明白，或者是比如说大家都不敢，比如说你可能位高权重，大家都不敢坑你一生，所以你就觉得这好像理所当然。所以呢我感觉哈，这个人呢，这个世界呢，我跟你交手的这个相关状况人数呢，我觉得哈，他有一种不无所畏惧，也不怕你怎么样。如果他是一个人的话哈，你如果是套用在人上面的话，我觉得哈，他让你有一种就是你被挑战，诶，但是是一个舒服的挑战，我的感觉是这样。 OK 好，他也会点醒你蛮多地方的。那甚至如果假设你是在处理一件事情上面，我个人会感觉比如说你以前处理事情比较鲁莽啊，很多人都告诉你啊，你这个人做事怎么都不谨慎啊，都不小心翼翼啊，以前别人这样跟你讲，你可能就走到这个黑洞，觉得你们这些人就是批评我啊，
啊，就是不见得我好啦，哈，那你看我以前丰功伟业做的怎么样？你们凭什么来说我啊？哈，你可能会在这样子的这个前这个权杖骑士这个氛围下，可能没有人可以告诉你这些，或者是人家告诉你，你也不听哈。那现在你开始突然觉得说，哎，怎么会有一个人啊，会跟你好说歹说啊，跟你劝说啊？然后在这个案子里面，或在这个合作啊，你还真的碰到了一个就是铁板了、啊、哈。所以这件事情呢，让你有一个新的想法、新的创新或新的希望，让你有机会能够从头来过。所以来到这边的时候呢，你突然觉得一件事情：如果我的改变，这个新的希望、新的契机，或者是这个铁板啊，让你去看到说，影响到了你的恐惧。影响到了别人会不会再继续想要跟你合作，或者是影响到别人会觉得说你这个人啊怎么个性这样哈？这个如果这个东西出来的时候，这个跟你交手的这个事件啊，或者这个合作或者这个状态哈，出来之后影响到你这三个东西的时候，你就会开始去想，我是不是要试着去理解为什么我会这样，而别人怎么会说我是那样哈？所以这就是我稍微举两个例子，让你们能够去理解我要跟你表达的内容是什么。因为你这一次的双方能量运势牌卡解读很内心的哈。那在未来这个状况呢哈，对，不好意思啊，你没有未来哈，这是习惯哈。在接下来这副牌卡里面呢，你抽到的是宝剑四，然后还有这个战车牌卡，还有这个宝剑女王。OK 哈，这张牌卡呢给我一种感觉哈，就是只要你经历过这一番洗礼，你也能够愿意花时间去理解、去分析、去看一下客观的事实之后呢，我个人会感觉这是不错的。这个战车牌卡呢，象征的意思是说，你会经历过这个过程之后呢，然后呢，借由这个宝剑女王跟这个宝剑四，我会感觉哈，你呢不会失去你原本的特质，也不会失去别人喜欢你的这个状态，也不会失去你现在手上的这个案子，反而呢，你经历过这一波之后啊。经历这个洗礼跟过程之后，这个宝剑四加宝剑女王象征的是宝剑六。宝剑六呢，象征的意思说，这个关卡你会平安度过，而且你会重新走到一个更好、更适合你的地方。就比如说，你个性改变了，你做事方法改变了，沟通模式也改变了，大家都觉得说，哇，摩羯座的朋友们，你怎么变得更好啊？哎，你早知道以前就应该要赶快这样嘛。别人变得更喜欢你了，他们更忠于你了，更喜欢你了，甚至他们会给你更多的机会。所以你是透过你自己的洗礼，从这边走到这里，考验了这些东西，然后来到这边你有所领悟。所以这些东西啊，是靠你自己理解之后去拿下奠定的。因为在未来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就是你依然会在你的世界上发光发热，可是你会往上成长。OK， 这就是一个学习。所以我个人会感觉哈，你这一次的东西呢蛮内心层面的，所以我没有办法去很具细腻的细致到去形容每个人的状态。所以我会建议你这一次呢，我在讲的这个内容呢，你可以去思考一下你最近遇到的状况，或者是你内心有什么样的感受，然后稍微自己去做一个分析好吗？因为这个情绪感受形容词很多的哈，那每个人状况也不同，我就尽可能都说明一下。好，来，接下来呢我们来看这个宇宙的验证牌卡好吗？那宇宙验证牌卡呢，我会建议摩羯座的朋友们哈，不管你是新朋友或老朋友啊哈，都可以哈，请尽量来看宇宙验证牌卡，因为我每次呢都苦口婆心跟大家讲啊，真的要来看一下宇宙验证牌卡啊哈，然后很多人呢都没有看啊，所以他不知道前因后果，甚至很多人他没有看，他没有看到一些细节，好吧哈，因为呢宇宙验证牌卡会来验证我刚刚所读的这个要传递的讯息哦，跟这个能量场，然后呢还有呢就是有些时候会出现同样重复的牌卡会来告诉你这个，你看哦，这已经出来了哈，这个。就是会来告诉你一些非常重要的细节，你一定要特别注意哦。OK 哈，好，那如果你是新来到我的频道的朋友们呢哈，我会跟你说明一下，我是一个只读正位牌卡的人，但是这副牌卡是唯一一副哈，不管什么方位我都会解读给你听，意思就是说他跳的这样乱七八糟，我都会跟你解释，好不好？好，所以请你等我一下下，好不好？我先帮你把你的牌卡放好 ，OK 哈，好来 ，OK。这张算是打横的 ，OK 哈，好来 ，OK 来吧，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在这个能量场当中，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你可能觉得你想要一个新的开始，这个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可能给了你一些新的启发。然后这个钱币五呢，你冲到的它是打横的180度的，这张牌卡呢，我转正给你看哈，这个象征的意思就是说呢，在这样子的能量场当中，你其实注意看了，你好像被忽略，你好像被我们这样讲哈，你在这个飘着这个大雪啊，你一个人在雪上这个漫游哈，那它打横的意思是说我个人。会感觉哈，在这个星星哈，这个星星可以代表那个交手的相关状况、人事物或者是一些发想哈。我觉得这个东西出现了之后，让你有一种，你看哦，他手是放在他的胸前的，对吧？在这里哈，我觉得你会有一种，就是手放在胸前就觉得很感慨哈，有一种就是，其实我早就知道了哦，为什么我以前就不改呢？好，或者是说没想到我在别人的心目中状况是这样子啊，别人是这样形容我的啊，或者是你会觉得说我有点紧张，如果我要去改变，或者是我要去做一个不一样的这个做法，可能
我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啊，可能会跟以前不一样哈。所以这一张钱币五给我有一种很多感觉，就是你还没有决定好这一张牌卡是要正位还是要逆位，对吧 ？OK 哈。所以你这个钱币五给我一种感受哈，就是你正在消化，你正在分心啊，你自己的这个长处跟短处之外，还有你不足的地方，这个就是这个钱币五打横的状况。因为我会感觉这张牌卡是有一种你不想要全然否定你自己，但是你又有点说不过去，其实这个人可能讲的真的蛮有道理啊。OK 哈，所以我觉得这一张牌卡在验证你这一副这个能量场的时候呢，我觉得它的能量场是蛮清晰明了的，就跟我刚刚讲的一样。OK， 那来到现阶段这个能量场呢，你抽到是力量牌卡跟 Temperance 的正位。我个人会感觉哈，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讲你会来这边，如果你受到挑战哈，或是来到这边你做这些改革之后哈，先说实在的，它是需要你能够在从中的过程当中呢，能够去取得一个平衡，但是不能怎么讲取得一个平衡，但是也要保有你自己的力量，就是你可以改，你可以修正，你可以调整，你可以去想这些东西怎么样来做对你比较好。但在这个过程当中，为什么我说你要稍微能够保持一个平衡呢？因为这个改变可能并不是舒服的，你要靠你自己的力量去突破它。OK， 好。然后呢，在这个你的验证牌卡呢，验证这个就是所谓你的这两到三周挑战这个。宝剑一呢，你抽到的是权杖十哈，这个宝剑一啊，被权杖十验证啊，说实在的很简单的，就是你如果要改变，你如果要调整哈，说实在你要很多东西要我这样讲啊，不要讲说什么东西都从头来过，但是有一点像是说这些所有在过去的哈，我会觉得某部分的这个摩羯座朋友们，你会觉得说哎呀，在过去其实我可能犯了很多错，伤了很多人，但我自己却不知道哈，所以你现在了解这件事情的时候呢，我会告诉你某些摩羯座的朋友们，你的心里不要过意不去，因为过去就是过去，没有这些人你就没有机会去思考这件事情，所以你要把这个重担，你的负担，你的愧疚，你的自责放下，好吧。这张是这个权杖十要告诉你的啊、哦。然后呢，这个钱币二呢也是你抽到牌卡，它是打45度角的，象征的意思说它原本是正位，它要开始变成逆位了。 OK 哈，它已经开始在启动了，就是要告诉你，既然你已经理解了这其中所有的原因，或者是别人告诉你的这些事情，或你想改变的这些状况，那你这个东西要先放下之外呢，还有这个犹豫不决啊，然后担心东担心西，或者是觉得这样做好吗还是不好呢，或者是别人这样会怎么看我呢，这些犹豫不决这种三三八八的能量，我们就赶快逆位把它翻转一下，好不好 ？OK 哈，因为你后面有很好的东西在等待着你嘛，是不是这样说？好，那在未来呢不是未来在这一副牌卡，不好意思太习惯了哈，你抽到的验证牌卡是 Hierophant， OK 哈，这个呢跟未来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一样的。 OK 好，我觉得这一张牌卡哈，这因为是在未来嘛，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我觉得你会学习到的，你会成长的，你会改变的，你会提升的，只是现阶段我有跟你讲这个东西它还是需要有点时间去往前走的。所以呢这张 Hierophant 的验证牌卡呢是钱币十，你看多好啊，所以我才跟你讲你验证的牌卡是很好的，不用担心。我个人会感觉你会到了一个更好的状态，会有所提升，而且最重要的是呢，我会觉得哈，很多人你注意看哦，这个是你，这是很多人会靠向你，你有没有发现动物也喜欢你，小孩也喜欢你，大人也喜欢你，你的这个转变啊跟调整啊跟提升啊，其实啊反而会更让你更有人缘，而且大家会觉得你改变了，甚至这个改变像我跟你讲的是对你来讲是好的。OK， 所以我个人会感觉你不要太担心哦，这张牌卡可是正位的。OK， 好，好，来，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天使跟宇宙有没有什么额外的补充讯息要提供给我们的。这个我刚刚正想讲三张哈，果不其然就三张，很有趣的哈。好，这个呢是最后天使跟宇宙要提醒我们摩羯座的朋友们哈。好嘞，有些时候我就觉得跟他们连线也是蛮有趣的哈。我就想说三张啊，就来三张哈。好来，如果可以去 casino 可以这样子的话啊，我可能就可以变大富翁啦哈。来，我是开玩笑的哈。来，最后这三张牌卡是愚人牌卡、justice 还有这个宝剑骑士。OK 哈，来。这边呢很简单，我就这样跟你解释。来，摩羯座的朋友们，重新开始的契机要开始了。他们要我告诉摩羯座的朋友们，请你找回，这是一个小小的小狗，就幼犬，请你找回当初这样子纯真无邪的自己。所有的事情当你要重新开始的时候，你要学习很多东西，你要能够低下头来，能够去倾听别人的声音，甚至呢你可能要亲力亲为去做出很多别于往你可能本来不会做的事情。所以这个全新的开始即将要来了，但是你要保有这个初心，让自己重新成为一个白纸，然后开心快乐的去享受这个过程。那第二个呢，这个是 justice， 不用太担心，我刚刚有跟你讲了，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会得到你该得到的，比如说得到好的人缘改进这些好的这些习惯或者是模式所以他们要告诉你一件事情，不要过分的去衡量值得吗？可以吗？会不会有什么损失那会不会带来什么样的后果他们说你要把这个呢稍微比较的，或者是很害怕这种要权衡的这种心态要放下，你才能够像这只狗狗一样非常开心的快乐的很单纯的向前走
OK， 好，那这一张牌卡呢是宝剑骑士，他们也有告诉这个摩羯座的朋友们，不用太担心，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依然可以保持哈，不要忘了，你依然可以保持初心，你依然可以去做出你想要的选择，但是这把宝剑你要开始带上路了。OK， 我刚刚有跟你讲，这个宝剑对你来讲是在这两到三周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你要能够了解自己的状况，也要能够有同理心，所以接下来你上路的时候，你可以带着这些宝剑上前，并不是代表说哦，你以后要变成一个烂好人，你以后什么都要听别人的，不是的，你依然可以带着这个宝剑。带着你的理性，带着你的客观，但是带着一点理解，好不好？ OK， 好，摩羯座的朋友们， OK， 好，好了，那以上这个就是给摩羯座这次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我觉得我蛮喜欢你这一次的双周的，虽然说是一个蛮感性、蛮内在的一个层面，但我觉得你应该会懂我都要告诉你的这些讯息。如果这个能量场是要给你的，好吗？好，摩羯座的朋友们，好了，非常感谢摩羯座的朋友们，你来收看我的影片，也希望你在转变的过程当中可以一切顺利，非常的开心跟快乐，好不好？感谢你的收看，也希望你会喜欢。以上就是今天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我希望其中有一两句话能够帮助到你，这就是我最想要做到的事情。当然如果有符合你的故事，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我都会尽快去回复你们的讯息。那我是 Jane， 我们就下次再见咯，拜拜。